还有你这让上官秋月和萧白都护着的小丫头，哼，我倒要看看你到底有多金贵。博二，住手！少母主，香炉，毒烟就在博二身后的香炉里。闭嘴！吃里扒外的狗东西！快把解药拿出来！解药在上官秋月那里呀，我没有。上官秋月没有一句实话，我就是他的一颗棋子，他一直在利用我。这顾星主给我的解药，我都用完了。拿来！这地方好热闹啊！上官洞主，救我！上官洞主，上官洞主，救救我，救救我！既然知道我的话不可信，还让我救命？你挑唆凤鸣山庄和千月洞厮杀，还指望我救你？不二，你这种人死不足惜，这江湖上多少腥风血雨是因为你一人的贪念而起，愚蠢无能、贪婪、疯狂，你连入魔教都不配。你和医圣本是同胞，医圣乐善好施，一心想要治病救人，而你却贪图荣华富贵，一心只想发家致富。只可惜你医术不精，极度凶长，听说医圣找到长生果，于是你就想到了这个一劳永逸的法子。是你引诱我，是你引诱我！你如果没有贪念，我怎么引诱你？杀死医圣的是不二。